停下，看看这天下，你们究竟在干什么？好，竟有蝼蚁在飞，取几滴水罢，也值得大呼小叫。你们这是掠夺，是屠杀！屠杀？这江河湖海本就属天地所有，如今用以滋养天庭灵根，稳固三界，乃无上功德。尔等微臣般的性命，能为此稍作奉献，已是天大的福分，懂吗，疯子？瞧瞧他的样子，连站都站不稳，还想指摘天道，真是滑稽的可怜。好一个造化！今日我夸父颜月就以这双脚踏遍大荒，追到9天之外，我倒要亲眼看看，到底喂给了哪颗灵根，养肥了哪处福泽。追？凭你这血肉凡胎，追我等大日金焰？痴妄！你连我等一伞的光热都承受不住，何谈追赶？也罢，既然你自寻死路，那我等便看看，你这虫子能爬几步？哈哈哈！快些爬呀，虫子！让我等瞧瞧，你的骨头几时化成青烟？什么天道运行，什么三界福泽，你们抽干江河，榨尽生灵最后一滴血汗，就是为了把水送到这瑶池之下，浇灌你们那延寿长生的蟠桃，滋养你们那醉生梦死的仙宫。什么仙山福地，今日我便破了这鸟天庭的风水，夺了这天地灵脉，看你们能奈我何！开！何方孽障，竟用如此歹毒霸道之法，强夺天地根基，毁我瑶池灵源，此乃断绝三界，生机之恶行！嘿，好凶的煞气！灵气逆冲，灵脉被暴力截断，此举已非盗窃，而是想要毁灭。下界妖孽罪无可赦，擒拿镇魂，灵脉不容有失。无神者诛！大胆挖瑶池的根，长秀爷，我看看你是哪路！搞什么鬼？闹出这么大动静，差点封了瑶池的，就这，快死的凡人！雨师收回河水，谨遵法旨。凡居亦不能免罪，窃灵脉，颤天机，当受天所穿魂之刑，押回瑶池三堂会审。不，还回来，把水还回来！失望，带走。区区凡人蝼蚁之身，所犯天条竟比地狱恶鬼更深重。一罪，下界罪名夸父颜月，身负微末人族之血，进行逆天弑神之举。此乃开天辟地以来首立凡人弑杀正神之恶。凡人地脉真水非尔所能承受，速退，免遭反噬。你的山挡了我要的水，你的命是开路的代价。夸父颜月，我坐下那块听涛石，百年听泉方开灵智，性情温良如稚子。那日他不过是在北路泉眼旁小憩，你为何连他都不放过？不为何，我就是这么十恶不赦，我就是这么坏，我只恨杀得不够快，不够狠。冥顽不灵，看来唯有以9981颗镇魂钉锁你妄念，镇你心魔，方可令你明悟天道之威。你知错了吗？以扶游之汉，妄图阻天雷之势，凭凡铁之躯，痴想挡天道之行，可笑更可悲。不是问为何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们，你们这群神仙都是刽子手罢了。喝干了，井也干了，老天爷，求你给点水吧！河伯大人，下界已渴死100万生灵，您不仅抽走江河之水灌溉蟠桃园，还将这镇泉石灵置于瑶池泉眼，这是彻底断绝了他们最后一缕生机啊！
生灵寿数自有地府部册裁定，而这几株蟠桃的成色，关乎天庭颜面、瑶池盛会，乃至诸位尊上的万年道果。你说孰轻孰重？河伯，你掌天下水源，司人间旱涝，你听见孩童临死前的呼救了吗？我杀了一个神，你们便要将我挫骨扬灰；你们杀了一整片人间，却坐在这里问我知不知罪。现在告诉我，到底谁才该被钉在这柱上？到底谁才该受这9981钉？我只是奉命行事，天条森严，水源调度皆需上谕。蟠桃乃天庭至宝，盛会关乎三界体面，我岂能自作主张？是啊，你当然听得见孩童临死前的呼救，你只是装作听不见，因为你所掌管的每一滴水都需要王母娘娘点头，需要优先保证她那3600株蟠桃树颗颗合保灵泉。河伯履职，确有疏失，但天规铁律守在维系天庭根基。蟠桃若失，神衰魔起，三界崩塌时，死的又何止千万凡人？按老孙说，该审的不是他撞山，是该审。为什么好好的人非要撞山？天道贵生，若守规反成虐杀，此规当查。见死不救，修什么仙，受什么道？夸父颜月，你以幻术惑众，污蔑仙官，罪加一等。继续。玩笑，你罪人夸父颜月，第二罪妄动天轨，逆乱阴阳，竟以邪术聚敛亡魂怨气，强行偏转10日运行，致使天象紊乱，4时失序，此乃动摇天地根本之重罪，你认是不认？哈哈哈哈哈哈！狠毒！我只恨自己心不够硬，没能杀上9重天，把你们这些喝人血的神仙一个个拖下来陪葬。以生魂为柴，燃邪阵驱日，天地不容啊！立即行刑，以正天罡。我去你的天罡！你们都是一群畜生！一切都要靠你了，愿我们的后代再无此磨难。天不管我们，那我们就自己救自己。神君，10日之光如此汇聚，下界恐成炼狱。蟠桃成熟需极至日精，迟一刻损3成灵气，此乃天规所定，亦是天道所需。我倒要问问金乌大人，10日同出，当真是天道循环，还是说是因为瑶池溪畔那3株9000年一熟的蟠桃母树，近来总嫌日精不足，我是长得慢了，小了。劫数自有定数。定数个屁！这可是一个村庄被烤焦，这些都是活生生的人呐！哪吒，退下！为何要退？我无错，他也无错。你这老妖婆！哈哈哈，娘娘童言无忌，莫怪莫怪。太乙，管好你的弟子，天庭律法不容儿戏，谁再敢多言，一并论处。不敢。听话，咱不去凑这个热闹。第3罪，你以邪术剥取999名旱死者眉心残留的最后一缕生魂，致使3株千年母树精元枯竭，灵运尽丧。此等行径，乃是断绝天地生机、荼毒万物本源的魔道。借你们的痛，你们的怨，为我们讨一口活路。疯子，这是要拉3界为你陪葬啊！陪葬？是你们先让我们当了献祭的牲口。那999个人，他们临死前只想喝一口干净的水。他们的怨，他们的痛，凭什么不能问一问？凭什么他们的命就只配给你们种桃子？
娘娘，人间今春好不容易凝聚这点生机，百姓方才喘过一口气。此番抽取，人族将有大祸。思路，你长人间禄命，岂不知轻重缓急？蟠桃盛会乃天庭维系三界纲常、赏功赤过、安定众神之核心盛典，凡人积硕，不过一技之苦。而盛会若有丝毫逊色，动摇的是天庭颜面，是众神之心，是三界运转之秩序。你们这些神仙偷了凡人气运，榨干众生血汗，来供养自己这永无止境的长生盛宴，你们才是真正的无耻之徒！你说什么？我说你修的不是仙道，是踩着凡人尸骨往上爬的邪道。好一个夸父后人，擅闯禁地，盗窃原野，污秽仙域，咆哮公堂，毁谤尊神。而今数罪并罚，处以五马分尸之极刑，死后灵魂镇压于天河之底，永世不得超生。娘娘，这五马分尸之刑都是适用于罪大恶极的神仙，再不济也是淬过体的凡人。这颜月肉体凡胎，此至分离后无法再生啊！正因其为凡胎，更显此刑之严酷，天道之无情，以儆效尤，正当其用，行！娘娘圣明，此等罪大恶极之徒，当受此刑罚。不要！小孩子别看，我罪。我无罪。娘娘，一切都是小仙的错，是小仙失职，求您高抬贵手，他已受尽折磨了。河伯是希望本宫再治你一个看管不力之罪，然后贬下凡间做食世乞丐吗？分。认罪吧，夸父颜月，承认你的无知与莽撞，接受天庭的教化与怜悯。你个人的执念于这浩渺天道而言毫无意义，屈服是生路，亦是解脱。我无罪。够了，还要撕扯到何时？这他妈到底是什么天道？够了！嘿，俺老孙看你们这破规矩不顺眼很久了，今天就想闹一闹这天庭。妖猴，为了一个凡人，胆敢忤逆天庭，一起给我拿下！这是天道垂怜，不是祖神显圣啊！其无血脉者，谁？拦住！无知后人，你无愧此血。逆天而行，其罪当诛，斗战胜佛。你也要与这妖人同流合污吗？是又如何？猴子，我来助你！早就看不惯这种虚伪的天庭许久了。这龟甲竟能承载他如此完整的神念，当年之事难道也将就此披露？夸父颜月，你既有此机缘，本宫便与你一线天途，跪地认罪，交还夸父遗物，天庭可既往不咎；否则，便是祖神在临，也难抵天规如铁。凡人夸父颜月，三罪如山，证据确凿。王母娘娘慈悲为怀，愿与你自新之路。此刻已可有悔悟。我悔我族人跪拜了千年，将不公视为天命，将压迫当作常态。我悔我直至手足被断，尊严尽碎，方才明白，我们生来本就不是为了匍匐在地，仰望所谓的天威。至于罪，我无错，更无罪。我所行一切，只为族人能活，黎民能安。若这便是罪，那这天条不守也罢。狂妄至极，冥顽不灵。你口口声声冤屈真相，除了祖辈一点残念，与你自己满腔怨怼，可有半分实证？
凡人惯会巧言令色，颠倒黑白，拿不出铁证，便是惑众妖言，罪加一等。凭此残物，也想翻案？娘娘，是非曲直未明，证据疑点未清，如此断案，恐难服众，亦有损天庭公正之名。反了，真是反了！哪吒、二郎神、孙悟空，你们是要与这天庭、与这三界秩序为敌吗？娘娘可以碎这龟甲，如同当年可以镇压我祖，可以断我手足。您能碎掉形骸，能封禁声音，可您碎得掉人心之中镌刻的记忆吗？瞒得住这天地间奔流不息的血脉吗？此水乃蟠桃灵根基，尔等不可擅取。只需这一脉细流分支，只需这一点点水，我的族人天下万千生灵便能活。这水于瑶池不过沧海一粟，于人间却是命脉所在。唉，非无吝啬，但蟠桃3000年一熟，若水源分流，恐延误蟠桃盛会。届时诛仙无颜受仙果，三界秩序谁维持？夸父，孰轻孰重，你当分明。秩序轻重，用凡人性命换神仙长寿的秩序，这就是天庭的秩序吗？原来仙人的长生宴是用凡人的血酿的，后世子孙若再遇不公，以血唤醒，让三界见证。为一元仙桃，绝万民生路，你可知罪？以天道为名，行苟且之事，你可知罪？朕我先祖封众生口，妄想将这血染的秩序铸成永恒，你可知罪？难怪我下界除魔时，总见人间一子而食，总见枯骨望天。我还以为是妖魔作祟，原来根子在天上，在你们这蟠桃宴上。娘娘，您总说这是必要的代价，是我遵从了。我截断了河流，我调走了云雨，我看着下界生灵在干渴中哀嚎，我去。我告诉自己，这是为了三界，为了更大的善。我们到底是在守护三界，还是在透支三界的未来，供养一个无底洞？您让我调整日晷，汇聚日镜，说只是为了催熟那几株母树，确保蟠桃灵运，我照做了，可却造成这般景象。你们以为我贪图这长生，贪恋这权位？你们以为这瑶池、这天庭只是享乐之地？若无蟠桃至纯灵气，年复一年镇住九幽之下的裂隙，那来自洪荒的吞噬之力早已喷发。届时崩塌的何止人间，仙、人、鬼，乃至这日月星辰，都将归于混沌。要有牺牲，这是无奈之选，亦是唯一生路。所以就要用一代代凡人的命来填，所以就可以理所当然地抽干他们的水，夺走他们的生，还要告诉他们这是为了大义。他们的牺牲可曾有选择？可曾被告知真相？喝干了，井也干了，老天爷，求你给点水吧！本宫知道，你们只是一时被这凡人的偏执妄念，被这些片面的凄惨景象蒙蔽了双眼。待本宫拨乱反正，彻底清算此案，维系住三界不倒的根基。届时，时间自会证明何为真正的大局，何为本宫的良苦用心。无知蝼蚁，窃得先祖一丝余音，聚拢些微怨念愿力，便真以为可藐视天规，撼动天庭根基？你还不够格！嘿嘿，好大的巴掌！让俺老孙也来会会，你们这拿凡人垫脚的天到底有多厚！
这是人间愿力，未被抽干、未被磨灭的生之愿。王母，今日便以这来自大地、来自众生、来自血脉的不屈，问一问你这天苍生何故，公道何存？好一个公道何存，好一番众生诘问，你们哪一个没吃过这蟠桃延寿？你们哪一个没受过这天庭气运加持？你们哪一个修行的洞府乃至炼气的灵才，不曾间接汲取过这下界万物滋养，不曾分润过这维持三界平衡所带来的红利？是我守着那日益扩大的九幽裂隙，是我年复一年用蟠桃灵气去填补那无底深渊，是我做出了那该死的用凡人命数气运去置换暂时安宁的抉择。哼，你们现在觉得我冷酷，觉得我残忍，站在所谓的公道慈悲的制高点来指责我，享受了这用代价换来的万年太平，维系了你们的逍遥长生。现在你们倒有脸来问我苍生何存？难道你们就不是受益者，不是共谋吗？我不是，我哪吒是莲藕化身，无魂无魄。我这身体不靠蟠桃续命，我这本事是剔骨削肉换的，凭什么跟你算共谋？三太子，你是灵珠子转世，天生仙骨，可这满殿仙神有几个如你这般根脚？他们苦修千年才得一席神位，蟠桃是他们维系仙体不堕轮回的根基。若蟠桃园倒了，最先粉身碎骨的就是他们。这儿别冲动。夸父颜月，你说本宫不公，那本宫今日就跟你论论什么叫公。蟠桃维系三界秩序，抽取凡人气运是必要的牺牲，而你弑神乱天污蟠桃三罪并立，都是在绝三界的根基。你以为你在救人？若是三界动荡，死的人又何止一场？小小的旱灾能比？用千万凡人的命换你们神仙的长生业，那些死于旱灾的人呢？难道就可以视而不见？生命岂是可以相较之物？若不如此，三界崩塌时，死的又何止千万凡人？就算要牺牲，凭什么就得是凡人？凭什么不问他们愿不愿意？法大于情，天条铁律，岂如你们这般质疑？嘿嘿，这颜月只是一个继承先祖一脉的凡人，怎可以天规论处呢？依俺老孙看，还是放了吧。大圣此言差矣，昆仑山壁有上古禁制，便是寻常仙神也难以破开。夸父颜月当时不过凡人之躯，重伤濒死，如何能撞开山体，引出暗河？定是魔头转世，体内早有魔种潜伏。且慢，观其骨龄，却已100年，然血气澎湃，根基稳固，周身并无邪祟，阴债缠绕之象，不似魔头转世，亦非邪修。真君，他100年不老，本就反常。此事蹊跷，不可不查。既存疑点，便当彻查。天道至公，不枉不纵。夸父颜月，你可敢让天庭施以宿魂追忆之术，当众抽取你100年记忆，让诛仙看看你究竟如何活到今日，如何获得力量，又为何要逆天而行？哼，有何不敢？好，众仙见证，掌罚先例，施术。神官大人，10年大旱了，村里能拿的全在这儿了，求您禀告龙王爷降点雨吧。就这点，
连香火钱都不够，贡品不够，龙王不悦，心不成，语不下，明天还凑不齐，自求多福吧。神官大人，开门！我娘病了，咳血了，我不要雨了，求您给点药吧。我这有半块干粮，全给您，求求您。饭块喂狗的玩意儿也敢求药？仙丹灵药多珍贵，你这点东西连丹渣都换不来。我给您做牛做马，什么都愿意，求您救我娘！穷鬼，滚！别脏了庙门！再纠缠，休怪我将你送官。混账！老龙王，这你怎么说？如此欺压平民百姓，信不信本太子抽了你的筋？下界神官所作所为与我无关，天庭向来明令禁止贪腐，我并未纵容此类行径。不知情？若你不知情，为何村民年年上贡，旱灾却从未缓解？还是说这种规矩本就是你们天庭默许的？下界立志容后彻查，仅凭你的记忆，若无实证，还不足以定神仙的罪。继续回溯，让诛仙看看这颜月后来到底有何仙缘。月儿，娘怕是撑不过今晚了。娘，您别胡说，我去给您找大夫。别费劲了，这方圆百里哪还有大夫？娘这一生苦了你，没能让你过上好日子。娘，您别这么说，是孩儿没用，没能为您寻来药材，若有错，便都是我的错。只愿走后化作风雨润苍生，让这天下少几个像我们一样的苦命人。打雷了！下雨了，真的下雨了，老天开眼了！谢老天爷，谢神仙恩典。颜月，你傻愣什么呢？快过来接雨啊！是神仙显灵了，这下咱们有救了！呵，神仙显灵，天庭得了名声，百姓得了甘霖，而我永远失去了母亲。诸位乡亲，这雨是王母娘娘寿诞，天庭普降的祥瑞，是娘娘仁慈怜悯众生，才降下甘霖拯救我们。快随我去龙王庙跪拜谢恩。王母娘娘仁慈，神仙显灵。至少求他们为母亲做一场简单的法事，让母亲能走得安稳些。这波祥瑞雨下得及时，既安抚了凡人，又凑够了功德香火。那孩子的母亲也死得真是，那孩子的母亲也死得真。那先例的令牌行制，云纹刻法，却是天庭执事令牌制式，非伪造。老龙王，你现在这么说，那些仙力妖剑的令牌是不是你发的？这我确实不知，天庭执事令牌却由天庭统一颁发，却非我义务所及。我手下的仙力统一佩戴的是龙宫的令牌，并非天庭令牌。哼，真君确认令牌是真，那又如何？几个仙力私德有亏，能代表整个天庭吗？这颜月分明是以偏概全，蓄意抹黑，以此混淆视听。即便真如此，也不能证明他自己清白。玄女所言不无道理，不过老夫更在意另一事。方才记忆中的大旱与甘霖，乃是100年前之事。若颜月只是寻常凡人，何以100年过去，容貌未改，青春依旧？
不错，夸父血脉虽有延寿之能，但百年不老绝非常理。此子必是修了邪法，或与妖魔交易，方可驻颜长生。放屁！说不定人家天赋异禀呢。我哪吒生下来就不老，我也是魔头了。三太子莫急，此事关乎根本，不可不查。臣观其骨龄流转，却已逾100岁，然其血气澎湃，根基稳固，周身并无邪祟，阴债缠绕之象，不似修炼邪法，亦非与魔道交易者。真君，天眼虽利，亦有疏漏。若他用的乃是上古禁术，不必争执，继续回溯，看他此后行径，便知端倪。神官大人，请开门，求您指点迷津。又是你，贡品凑齐了。今日是我母亲头七，我想请问大人，我母亲虔诚一生，日日祈祷，为何不得庇佑？那日甘霖究竟是天恩，还是我母亲遗愿所化？放肆！你母病逝，乃自身福薄命浅，供奉不足，触怒龙王所致。那场甘霖乃神仙娘娘寿诞，天庭普祥祥瑞，与你何干？再敢胡言，治你不敬之罪。福薄命浅，供奉不足，我母亲连最后半块干粮都想省给我，你们却说她心不诚。冥顽不灵，你愚钝如朽木，顽固如磐石，安敢在这里傍神？来人，此子扰乱神庙，亵渎神灵，给我打出去！这孩子也是可怜，快走快走，少管闲事。神仙的事，咱们凡人哪说得清？娘，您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我们跪拜了10年的神。若神不公，我便问神；若天不仁，我便问天。我一定为你，为苍生。诸位听见了？问神问天，如此狂悖之言，其叛逆之心早已种下，对神明毫无敬畏，日后弑神也不足为奇。那我还替父还父，割肉还母呢，又如何？这颜月被如此欺压，骂几句怎么了？难道挨了打还不能吭声了？心存怨怼，言语无状，确实不该。咱少年义气，尚可教化。此言虽狂，但与日后是否弑神并无必然关联。且不论狂悖与否，其身怀百年不老之秘，与日后所为才是关键。继续回溯，本宫要看看一介凡人是如何寻到昆仑的。娘娘，老臣有一疑，此前记忆皆在黄河畔，而昆仑在北，他如何寻去？又为何能发现被山神封印的暗河？或许有人指点。一看便知。怎么样，小月，有水吗？方圆100里已经没水了。完了，这回是真的没活路了。黄河禁地或有暗流，只是此去凶险万分。颜月，即便是你，也是九死一生。这些年一直都是你为村里带水，此行你不必非要去，大家也不会怨你。颜月，别去，黄河禁地有妖魔，进去的人都回不来。不去也是死，去了至少还有一线生机。黄河禁地有妖魔，进去的人都回不来。不去也是死，去了至少还有一线生机。迷路了。你是谁？为何在此？路过的闲人罢了。你闯入禁地，
所为何事？我此行只为找水救人。若天意便是要你族人亡，要你母亲死，你当如何？我不知何为天意，我只知母亲教我向善，族人待我以诚。他们要活着，我便去找水。若只是找水便是逆天，那你便逆了。往西3里有一处山谷，或有生机，但记住，福祸无门，为人自照。那是应龙上神。老龙王，没想到你们祖上还是有好人的嘛！看这事儿闹的，你咋不早说？三太子说笑了，我也不认得此人。应龙上神化身游历人间，恪守天道，无可指摘。只是这颜月得指点后，又将如何？到底是真寻水，还是惹出更大祸端？水，真的有水！大胆！何人敢动瑶池灵脉？大胆！何人敢动瑶池灵脉？神君莫怪，在下只为取水救人。村中10年大旱，百姓已渴死大半，求大人开恩，允我取些水回去。此水乃瑶池灵脉分支，专为灌溉瑶池仙草所用。你是不识字吗？一介凡人，还不速速退去！只需少许，所谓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浮屠。哼，救人性命，凡人性命贱如野草。本身这神位是组织10里8乡百姓捐了3万功德才换来的。这水若是少了，仙草长势不好。王母娘娘怪罪下，是你担责还是我？宣功德换神位，你年岁应当也不小了，怎得如此诧异？本神可是正经捐了功德的，也是正经得的神位。这水今儿个一滴都不能少。所以百姓的功德养出了你这种见死不救的神。你为救人，我也是为了自己的神位，识相的就自己滚，再不滚，休怪本神不客气。那我今日只能对不住了。你想干什么？这是夸父秘法！你是夸父后人！开闸，放水！我放！抱歉了，今日取水只为活命，待水流到达，束缚自会解开。混账！等本神脱困，定要将你扒皮抽筋儿！不，天法为何？果然是他用了邪术杀神，证据确凿。弑杀正神，罪无可赦。不对，你们眼睛瞎了吗？颜月明明走了，那白光是后来才出现的。三太子，即便颜月已经离开，亦可能是他同伙，或是他用了岩石发作的阴毒咒术。你胡说八道！我当时若有这般能调用天庭神光的同伙或本事，何至于被几个凡间神官欺负得家破人亡，逃得像条丧家之犬？山神之死，看来另有蹊跷。但这道白光分明是天庭正统的诸魔神光，从何而来？无论白光来自何处，河伯却因颜月困住而亡，其弑神之嫌难以洗脱。可是颜月那时就是一个凡人啊，连正经法术都不会，如何是神？若只是一个凡人，如何活了100年，容貌不改？真君方才也确认了，他骨龄已逾100岁。记忆回溯尚未结束，或许后续能揭示白光来历，且看天庭对此事反应，或能看出端倪。既然真君如此说了，那便继续回溯。我能看出端倪。既然真君如此说了，那便继续回溯。又要干旱了吗？
下界罪民夸父颜悦何在？颜悦，你快躲起来！大胆！尔等凡民也敢包庇天庭要犯，再不交出罪民，休怪本仙水淹尔等村落！我就是。神官大人，颜悦真的没做坏事啊。这是我自己的事，不连累大家。罪民夸父颜悦使用邪术弑杀河伯，触犯天条，立刻束手就擒。我只是困住他，并未杀他。我离开时，他还好好的。哼，证据确凿，河伯灵体溃散于你之邪术痕迹旁，那暗金锁链分明就是你夸父一族的附身秘法。拿下！不能连累大家。想逃还不快追！想逃还不快追！哪里死？夸父余孽，还不伏法？伏法？我何罪之有？这金光似有大地厚德包容之气，又似蕴含无边愿力，绝非寻常仙家法术。大地愿力，我看分明是邪魔势力。这夸父颜悦定是与妖魔勾结，方有此等异象。哼，救人也是邪魔，那你天庭追杀一个可能被冤枉的人，又算什么？此光纯净厚重，无邪祟之气。真君。妖魔最善伪装，此光蕴含的愿力至纯至真，非邪魔所能模拟，倒是像极了远古上神的气息。真君慎言，无论此光来源为何，夸父颜悦被天庭通缉，亡命天涯，乃是事实。继续回溯，本宫要看看这金光将他带往何处，他又与何方势力有所接触。继续回溯，本宫要看看这金光将他带往何处，他又与何方势力有所接触。唉。夸父之后何以狼狈至此？不必多礼，你可摘一枚蟠桃，能助你完全恢复，甚至获得仙缘。多谢仙子救命之恩，但这蟠桃晚辈不能摘。为何？晚辈取水是为救人，非为私利。这蟠桃乃天地灵根，不似无主之物，晚辈无功无德，不敢受此厚赐。赤子之心难得，既如此，便许灵泉于你。谢娘娘再造之恩。娘娘，晚辈想求一小瓶此泉水带回村中，我不想村中还有人会因得不到救治而死。你竟还想回去？你可知道，你若回去，天庭追兵不会放过你。知道，但那是我的根，他们都是与我血缘相连的亲人。唉，罢了，此去路途多艰，记住，回去安安稳稳做个凡人，未必是坏事。南方极热之地有祝融洞府，你可去寻他，或能得一线机缘。希望你莫失本心。后土娘娘，竟是后土娘娘，大地之母，远古上神，她竟亲自出手救这凡人。颜悦早染指蟠桃灵元，罪加3等。玄女，你年纪大，眼睛也花了，那分明是后土娘娘自愿给的。人家颜悦连碰都没碰那蟠桃。
即便得谷神垂怜，其触犯天规，遭天庭通缉之事实不变。若他真拜师祝融，也不知是改过自新，还是变本加厉。哼，那也得看过再说。哼，那也得看过再说。晚辈夸父颜悦，承后土娘娘旨意，特来拜见祝融大神，求神君收留。夸父之后，汝力艰辛至此，所求为何？求能护人，讨公道，行正路之力。利可焚万物，亦可焚自身，汝可明白？晚辈明白，愿承一切后果。后土的面子，本座要给，但吾之门非轻易可入。欲入我们，先过3关：一为焚身火，断体去杂；二为炼心火，照见本心；三为问道火，明汝治土。3关若过，方可为记名弟子；若不过，轻则重伤，重则魂飞魄散。汝可敢？多谢神君赐我仙缘，晚辈定不辱没神君名号。善，那便进来。不能倒，族人还在等我，娘还在看着我。痴儿，月儿回来了，娘做了你最爱吃的饼。穷鬼，滚！那孩子的母亲死的真是时候。月儿，跟娘回家吧，咱们关起门来过日子。外头那些人的死活与咱何干？我娘才不会说这样的话，不许你侮辱我娘！至诚至善，其心匪时；至诚至善，其心匪时。华父后人，若你执掌烈焰，天下不公如薪柴，你会如何？若立为心，我便添柴，烧尽虚伪，灼穿不公。若你要讨得公道，许你站在天道对面，与诸神为敌呢？只要我行我行，皆出于正义，纵使与天为敌，即便粉身碎骨，魂飞魄散，我亦不悔。让本座看看你的根底。夸父之后，竟凋零至此，心火不灭，脊骨未折，可堪一教。弟子夸父颜悦，拜见师尊。起来，跟上来，你的时间不多了。基础已成，你可以出山了。弟子谨遵师命。记住，浴火之道在于御心。走吧，愿汝化作真火。弟子铭记。厉害呀！竟然是祝融大神的弟子，颜悦这机缘可以呀！那我也不是很差。能与后土娘娘结缘，又得祝融真传，此子背景之深厚，已远超众人想象。哼，
即便师从古神，亦不可成为其践踏天规的缘由。玄女仙子所言有理，若她以祝融所受之火行凶作恶，那便是辜负师恩，罪加一等。所见未全，不宜妄断。祝融乃上古正神，本宫亦敬重3分，但法不容情。即便师承显赫，若触犯天规，一样要受天条制裁。且看他出山之后的所行所为。且看他出山之后的所行所为。求求天庭老爷，求求土地公公，求求虫王爷，开开恩吧，给我们留条活路啊！世间土地爷，信女愿意血肉供奉，求你显灵，让孩子活，让孩子活啊！活起！苍虫没了，是他，是那位火神大人，是他救了咱们。多谢火神使者救命大恩，我等愿为您立生祠，日夜香火供奉。老张，请起，我不是神，更无需立祠。比起拜神，最终能救你们的，还是你们自己的双手。今日之事不错，你既决意以此火行此道，日后祸福一力承担。若他日惹出祸端，莫要提及师承。弟子谨记师父教诲。弟子谨记师父教诲。好小子，有俺老孙当年的几分风采！大声谬赞了！这他习得法术，如此行为也是行善积德。可私自施用神法干预凡间事，本就与理不合。诸位莫要被表象迷惑，他所行看似为善，实则又犯天条。其一，未得天庭准许，私以神法干涉凡间灾劫；其二，煽动凡人，动摇信仰根基。那咋了？祝融上神都没说什么。神仙私授凡人神法，本就违逆礼法。玄女，祝融上神之事，非尔可妄议。回溯之景，仅见此一事，有功有过，其行可悯，其行却可商榷。仅凭一事，难断正邪，游历四方，须得看全貌。真君所言甚是，继续回溯吧。老人家，村里出了什么事？瘟病，半个月了，没有药，死了100多个娃了。那个今年才5岁就走了，求了瘟神爷爷，供了香火，捐了家底，没用啊，没用。求了瘟神爷爷，供了香火，捐了家底，没用啊，没用。6点，哈哈，这局我赢了，拿钱来。没钱了，只剩这张清瘟散方子了。行，压这个，下一局翻本。瘟神爷爷，求您行行好，晚些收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才3岁。要不我们先把这方子给他？给了又如何？凡人愚昧，不遵禁忌，乱时乱走，自招灾祸。瘟疫是天数，心诚自然减，与你们何干？你且先将孩子带回去，用温水擦身，等我片刻。你是？你只管先去便是。他看着我们作甚？不会能看见我们吧？
少自己吓唬自己。他一介凡人，怎么可能看得见我们？哼，赌得挺开心啊！用凡人的命做筹码，是不是特别刺激？你是何人？胆敢擅闯本身的庙宇？我是谁不重要，这上面沾着37个孩子的血，你闻到了吗？放肆！瘟疫乃天定劫数，凡人不修德行，自招祸端。本身日夜操劳，属于管教座下童子，自有天规处置。轮得到你在此狂言？日夜操劳？哼，操劳怎么把治病方子变成赌注？操劳怎么对跪地哀求的母亲视而不见？操劳怎么眼睁睁看着3岁孩童断气？不知死活的凡人，瘟神今天就让你也尝尝瘟疫滋味！你到底是何人？你到底是何人？今日我不杀你，只因不愿给师父惹祸。你且等着瞧，我倒是想知道，若是不再有人跪拜于你，你是否会成为荒郊野岭的野神？你要做什么？天地为证，民心为火，此间温度不静，此火永不熄。我不渴了。孩子脸色好些了。这道净火会一直燃着，它会庇佑此村，直至温毒尽消。我不需要你们供奉，除温不易，且珍惜手头之物。娘娘，那是座下童儿顽劣，小仙确有疏于管教之处，但绝无故意延误救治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嘿，日夜操劳，俺老孙上月路过你温部，亲眼看见你坐下那个长案童子，拿着3张10亿方子跟人赌骰子，输的裤衩都快没了，你还在一旁给他支招呢。大圣莫不是看错了？小仙座下没有这号人物啊！是否误会？一看便知，只是这满村白帆，上百具孩童尸体，总不是误会。娘娘回溯至此，这颜月并无重大过错，此前3罪皆已受罚，且放他离开吧。而这瘟神是万万不可轻饶了。瘟神一事，其中必有误会。温部掌管人间疫病，责任重大，若真有渎职，待本宫查明，定不轻饶。然夸父颜月煽动神火，干预温部职司，亦是越权，天规森严，各司其职，此乃3界根基。此村乃饥饿之村，按天道循环之理，恶行积攒，必生异堕，以作惩戒。此番10亿，实为因果相偿，天数使然。你以一己之怒，在凡间燃起祝融净火，看似救人，实则扰乱阴阳秩序。若人人皆如你这般，遇事便自行其事，这3界职司还要不要了？所以在娘娘眼里，100多个孩子的命抵不上职司2字，抵不上规矩2字。温部行事纵有疏失，然根源在于此村自身恶业，天道昭昭，报应不爽。亡者虽重，亦是旧债清偿，是天道因果。因果？可那些无辜孩童，他们尚且不明白什么是善恶，就已成了报应的一部分。这因果之间，隔着的不是天道规则，而是连坟头都堆不下的苦。他们尚且不明白什么是善恶，就已成了报应的一部分。这因果之间，隔着的不是天道规则，而是连坟头都堆不下的苦。因果天道深不可测，一村一镇之节，或许牵连前世旧业，或许暗藏后世机缘，非尔等凡言可窥全貌。你只是100年行走，究竟见了多少苦，又自作主张救了多少不该救的人？可是娘娘，唉，且继续回溯吧。儿啊，娘
给你攒的赶考盘缠还没用呢，你怎么就……造孽啊！那孩子多好啊，读书用功，孝顺娘亲，怎么就……说是昨夜咳血，一头栽倒就没了，才17岁啊！寿元未尽，魂气未衰，为何而死？生人怎敢擅闯地府？在下有事求见阎君，婚姻亡魂受术因果，还请行个方便。地府重地，生人进入，速退！你到底是？烦请带路，或让我自己闯。烦请带路，或让我自己闯。陛下，有生人持阳火闯入，求问亡魂寿数。生人闯地府，扰阴阳秩序，你可知罪？在下只为求一个明白。清河镇陈燕，年17，昨夜咳血而亡，然我观其魂气根基，绝非早夭之相。敢问阎君，他的命数究竟如何？陛下，陈燕命簿所载，阳寿70，福禄中等，寿终正寝，绝非早夭之命。命不如此，魂却已至地府，命线曾被外力强行扭转，虽已拨正，但折损的17年阳寿竟被归还。外力扭转，何人胆敢肆意妄为至此？命线改动之权，在天庭司命府，地府只按命簿接引亡魂。此事你何该去问司命星君？所以，一个本该活到70岁的少年，因为某个神仙勾错了笔，就白白丢了53年的命，而他母亲就得一夜白头，抱着尸体问天无门。地府只按簿行事，魂迹至此便须入轮回。你回去吧。好一个按簿行事！荒诞！命簿浩繁，偶尔笔误难免，岂能因一人之失便质疑整个司命府？笔误？你一句笔误，人家丢了53年的命，你怎么不把自己的命笔误掉500年试试？三太子休得胡言！命数天定，纵有波折，亦是凡人历练。况且夸父颜悦，你擅闯地府，扰乱阴阳秩序，强探亡魂寿数，此等行径才是真正的为祸人间。哪吒不得放肆，司命星君所言不无道理。命数天定，纵有波折，亦是历练。夸父颜悦，擅闯地府，亦是越界。可他也是为了查一个真相，老太婆。童言无忌，童言无忌。你口口声声为公道，可你所作所为又何尝不是在破坏规矩？地府有地府的律法，天庭有天庭的秩序。若人人都如你这般，遇事便强闯逼问，这三界还有何规矩可言？天庭有天庭的秩序。若人人都如你这般，遇事便强闯逼问，这三界还有何规矩可言？娘娘明鉴，司命府掌管亿万生灵命数，偶有疏漏，实属难免。然秩序不可乱，法度不可废。夸父颜悦此等行径，确属僭越。所以，在诛仙眼里，一个少年的命可以因笔误而丢，一位母亲的苦可为历练而受。秩序规矩都比活生生的人命重要。可倘若今日笔误的是诸位座下灵童，还能如此轻描淡写的说出历练二字吗？因果业力，命数轮回，自有天道权衡。司命府纵有疏失，亦非你擅闯地府、强改阴阳的理由。你究竟是救苦，还是造乱？多说无益，娘娘执意如此包庇，我也无话可说。你是认罚了？娘娘，可颜悦并无过错，回溯至今，若说有罪，亦是功过相抵，如此判刑确实不妥。且再看看吧。
或许颜月与凡间仙官并无如此过节。心诚则灵，龙王爷必有一方水脉，尔等若连这点供奉都舍不得，日后干旱绝收，莫怪神灵不佑。神官大人，今年收成本就不好，这已是家里最后一点。最后一点，那就更要诚心供奉。龙王爷感应到你们的诚意，自会降下甘霖。站住！祭拜需按序排队，不得冲撞。祭拜，拜神，自然是拜龙王爷。你连这都不知道，也敢来庙前？龙王爷是那个见死不救、无情无义的龙王。放肆！你胡言乱语什么？龙王爷受天庭敕封，执掌此地水脉，岂容你在此诽谤？执掌水脉，那你们可还记得自己拜了多少年？这村落又有多少年未下雨？快拦住他！快拦住他！此庙不佑善人，不配香火。我来问你，这些年百姓交上来的贡品，你们可曾真的用于祭祀？自然都用于祭祀。我等虔诚事神，岂敢中饱私囊？哈哈哈！好，你要做什么？那是庙内禁地。这是我昨儿个供上来的。我闺女病着，就想求点药。你们说供了新鲜果子，龙王爷才肯显灵。这是我昨儿个供上来的。我闺女病着，就想求点药。你们说供了新鲜果子，龙王爷才肯显灵。你看，龙王不显灵，香火却不断，神像烂了，你们也照样吃肉喝汤。你们侍奉的从来不是神，而是你们自己的贪婪和愚蠢。饶命啊！我也是没办法，我一家老小也要吃饭啊！凭什么你一家人的荣华富贵，要别人拿血汗来偿？此火印与你性命相连，若你贪心再起，便会火印灼心，痛不欲生。庙是死的，神像是泥做的，可人是活的。你们就是磕破了头，水也不会从天而降。真正的活水是要靠你们自己的双手开凿引流而至的。你们就是磕破了头，水也不会从天而降。真正的活水是要靠你们自己的双手开凿引流而至的。娘娘明鉴，那些神官所为，我却不知情。且凡人心性卑劣，善借神明敛财者，自古有之，岂能归咎于神仙？龙王所言不虚，此为凡人自己贪心所致，何故赖于神仙？而你烧庙毁像，惩戒神官，以凡人之身行天罚之事，是想替天行道，将众仙取而代之吗？我不替天，我从始至终只替那些被泥塑神像吸干血肉，却连口热汤都喝不上的凡人申冤。凡人最善伪装，善蛊惑人心，你的本心尚且不知，而你火烧庙宇，毁坏神像，私刑神官，一言一行与妖魔合意。妖魔食人血肉，尚且明目张胆，而你们披着慈悲外衣，吸食凡人香火愿力，却连一滴活水都不肯施舍，究竟谁更像妖魔？狂妄！娘娘，此子已彻底堕入魔道，当立即打入天牢，受雷霆之刑。你说本宫伪善，说天庭不公，而若非你看到了那神官的妻儿，你亦会对其痛下杀手。你作为凡人，自身尚且做不到宽宥同类，何况管辖万民的各位仙君？那神官残害百姓，如此败类，我若不杀他，他便会去祸害其他无辜之人，留他一命已是慈悲。娘娘看不见被神仙害死的百姓，却抓着神官不放，这就是天庭的公道吗？娘娘，
小仙有一事不明，颜月行走于凡界，对凡间恶徒尚能有如此慈悲心怀，而他虽说与诸神有细小矛盾，又何以怨怼至此？那便继续回溯。痴儿，你若真杀了那神官，沾染人命业债，便再难逃过天道追责，世事变迁，业报相随。可娘娘，他在敛财骗人，若无人制止，只会愈演愈烈。我只知，若是坏人不除，便会戕害好人。吾与你神通，是让你护道，不是让你赴死。你既修得神通，何苦以身入局，施以示意？即便100年，与你不过弹指。可师尊，百姓受到的苦却是真真切切的，他们并无神通，上天不仁，他们也只能以血肉之躯苦苦支撑。弟子若退，他们的公道又该由谁去讨？公道不在刀兵相见，而在薪火相传。你今日若死于此地，夸父一脉便真断了，你所见之恶，所历之苦，必将永埋黄土。你这份技艺与神力，暂且封存吧。封存？将你关于弑神、学艺、目睹神界诸事的记忆，连同大半神力，暂封于此龟甲。此后，你气息归于平凡，神光尽敛，方能避开天机探查，安然存活。这是眼下唯一能护住你的法子。待你以凡人之躯走遍世间，或有不一样的体悟；待你尝遍凡人之恶，你或许便不会如此固执。弟子明白，谨遵师尊与娘娘安排。莫怕，此封印并非剥夺，而是守护。待你真正需要之时，它自会解开。夸父之后，如此变作凡人，未免可惜。我倒觉得有些火种是熄不灭的，它会在沧海桑田间化作传奇，如他先祖一般。娘娘，回溯至此可见，颜月所为虽处天条，然其心未堕魔道，其行亦有克制。二位古神此举，与其说是干涉天条，不如说是以古神之责行护道之实。即便如此，天条森严，罪责难消。若因古神插手，便网开一面，天庭威严何存？三界秩序何立？哼！威严秩序，如果今天坐在这里受审的是你们哪位仙君的亲传弟子，你们也会把天条森严喊得这么响吗？太乙，管好你的弟子。即便记忆被封印，其行犹在，其责难逃。天条铁律，不容私情。然后土娘娘与祝融大神以古神之身亲自干预，其意不可轻忽。此事，娘娘回溯至此，颜月所行虽有逾矩，却从未滥杀无辜，甚至在河伯与凡间神官之事上皆留有余地，可见其心不坏，其性更诚。依本君所见，不如将他放回凡间。真君所言不无道理，然而封印之术封得住记忆与显化之力，却未必封得住血脉本能。且看这100年间，他身为凡人，又是如何度过？若真能安守本分，或许……既如此，那便再看看。若真能安守本分，或许……既如此，那便再看看。月小子又去打柴了。李伯，你这孩子勤快是勤快，就是话太少。唉，颜月这孩子命苦啊，娘去得早，自己一个人。不过这都多少年了，他怎么……
好像没怎么变老似的。嘘，你忘了，老村长以前说过，颜月是咱们夸父族正儿八经的后人。夸父族啊，那是追日的巨人，活得长些也不稀奇。也是，只是总觉得这孩子心里头装着事，眼神有时候飘得远。有些火种是吸不腻。我是夸父颜月，是夸父村的普通的村民。这不憋屈死了，什么都忘了，连自己是谁，为啥拼命都忘了，就这么浑浑噩噩过日子。或许2位上神的封印旨在隔绝天机探查，保他性命。然夸父血脉非凡，执念根植于魂，封印可所记忆，炼神力却难尽掩其血脉本能。真君所言甚是，且观其言行，虽无记忆，然不老之香已异于常人。梦中残留碎片，亦证明封印并非铁石。番区之内锁着的，终究是夸父之后的魂魄。番区之内锁着的，终究是夸父之后的魂魄。即便如此，既为凡人，得了安稳，便该惜福。天庭未再追究2位古神一于庇护。他若真有慧根，便该安心度日，斩断前尘。为何后来再生事端？娘娘，由此可见，此子心性不安，纵然封印，亦非良善寻举之辈。封印有限，人心难测，玄女之问亦是关键。本宫也想知晓，一个记忆成空、神力尽锁的凡人，究竟是如何能犯下此等大祸？且继续回溯。老不死的，把偷的钱袋交出来！神力，是神力！神力，是神力！你有神力，你是不是上头派来的？来救我的是不是？老人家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。别跑！别跑！这就是淬炼过的身体。还说你不是，就是你了。跟我来，我跟你说，他们拿了，都拿走了。我的庙里有脏东西，你有神力，你肯定看得见。什么东西？在哪里？这里，下面，我亲眼看见他们埋的。这里，下面，我亲眼看见他们埋的。后来地就坏了，河也死了。我去问，他们打我，剥我生袍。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我的手不听使唤。就是他！别碰！快走！那老头就这么碰一下，人就没了。那石头究竟是何邪物？众仙亲眼所见，此子接触如此邪物，安然无恙。那老道触之即亡，他却能徒手取走，此非魔头同源而合。那老道定是被用以献祭邪物，其心歹毒，昭然若揭。哼，荒谬至极！我若存心害他，何必先救他于山贼刀下？
那邪石早已埋藏，祸害一方，吞噬生灵。尔等不去追查麦氏元凶，不去管一方土地含冤喋血，却在此污我清白，这便是天庭的公正。此物气息阴邪禁忌，确非凡品。然颜月周身至今未染邪秽，此物气息阴邪禁忌，确非凡品。然颜月周身至今未染邪秽，此事这纹路怎的与上古禁阵一般无二？此阵阴毒，怎会陷于下界？老头，你叽里咕噜的说什么呢？没什么。颜月，你既说自己无辜，可否将石块取出，再做揭示天庭位分较重的神君仙子，想必有所见识。此时如此不祥，凭空现世，更出自你一个记忆被封的凡人之手。夸父颜月，你如何解释？我如何解释？此石是我从废弃土地庙下取出。夸父颜月，你如何解释？我如何解释？此石是我从废弃土地庙下取出。娘娘与其问我，何不问问，究竟是何人能以封禁此等邪物？又是何人将这被封禁的邪物埋于下界？究竟是镇魔，还是养魔自用？放肆！狂悖之言，竟敢污蔑天庭，行此鬼祟之事，分明是你身怀邪物，在此故弄玄虚，妖言惑众。真君，你既看出古印痕迹，可能辨其究竟出自谁人之手？回娘娘，此石是远古禁阵之机，非通晓上古秘法，且修为通天者不可模仿。以夸父颜月当时的状况，绝无可能。此时来历已成谜局，单凭此物难断是非。夸父颜月，此时来历已成谜局，单凭此物难断是非。夸父颜月，你说此时是你无意间所得，究竟是无意还是包藏祸心？便让诛仙看看，你得时之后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或许其中能有更多线索。打扰了，爷爷，请问你有没有听说过什么土地庙的古老传说？颜月，你咋还喊上爷爷了？打扰了，爷爷，请问你有没有听说过什么土地庙的古老传说？颜月，你咋还喊上爷爷了？咱俩小时候还一起玩过呢，我已经老得不成样子，你却还这么年轻。什么传说？没听过。好吧，谢谢啊。爷，老乡，请问你有没有去过村外的那个土地庙？有没有在里面挖到过奇怪的东西？俺这老胳膊老腿哪还能走得动？谁敢在土地公的地盘上挖东西？去！老乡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九幽？从没听说过。老乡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九幽？从没听说过。老乡，有没有去过村外的那个土地庙？没有。好吧。不好，感觉被盯上了，不会是来寻仇的山贼吧？
应当不是山贼。山贼没有这种速度，我最近得罪谁了吗？果然在此。凡夫，交出你怀中之物，那不是你该碰的东西。你们是谁？为何追我？果然在此。凡夫，交出你怀中之物，那不是你该碰的东西。你们是谁？为何追我？将死之人何必知晓？那石头还有同出的玉简碎片，不是你一个侥幸未死的凡胎能染指的。交出来，可赏你一个痛快，留个全尸。莫非你们就是当年埋下这邪石的人？这次是专门来善后灭口的。过会一妖，看来是留你不得。杀，东西别漏就行。九幽大阵，这名字听着怪让人不舒服的。猴头，你听过没？不知道。九幽大阵，此等名号，阴碎诡谲，闻之便有逆乱阴阳、背逆天道之嫌。大圣阅览三界秘要，竟也未曾听闻。闻之便有逆乱阴阳、背逆天道之嫌。大圣阅览三界秘要，竟也未曾听闻。可见此阵来历不明，焉知不是那疯癫前土地，或是夸父言悦，为耸人听闻，诬陷天庭而故意伪造的讹传。娘娘，玉简或可争议，可内证实伪造的可能性极低。况且若是伪造，何故会有人去追杀颜月？娘娘何不请颜月此刻便将怀中镇石交出，由娘娘亲自施展大神通，当众查验。若他心中无鬼，坦荡无私，何惧此验？夸父颜月，交出此时，公之于众，你可愿？怎么办？交出意味着剑正武脱离掌控，不交便是心虚，坐实玄女之控。怎么办？交出意味着剑正武脱离掌控，不交便是心虚，坐实玄女之控。我若交出，娘娘打算如何查验？是以无上法力追溯其本源，当众揭示所有隐秘，救出埋尸元凶与幕后指使，还是以邪物不祥、恐污瑶池、祸乱三界为由，将其彻底净化，抹去一切痕迹？大胆，竟敢以如此龌龊心思揣测娘娘。娘娘公允无私，岂会行此下作之事？你一再推诿，分明是心中有鬼。你在质疑本宫？不敢，只是历经追杀，见识过神仙的手段，不得不防。此时是我探知真相、自证清白的唯一倚仗，除非查验过程由在场多位仙君共同见证，且娘娘承诺，无论查验结果如何，此时在揭示全部秘密前，不得损毁。由在场多位仙君共同见证，且娘娘承诺，无论查验结果如何，此时在揭示全部秘密前，不得损毁。我觉得有道理，公平起见，大家一起盯着呗。老头，你也算一个。这老臣怎么，你不愿意？你看这里还有谁比你更老？三太子话不是这么说。你之顾虑，本宫可以理解。然若此时真如显圣真君所言，则非寻常仙神可参与。不过你既坚持，而记忆回溯，以至关键时刻，不如先让诛仙看看，你拒绝交出此时后，你又是如何逃出升天的？不如先让诛仙看看，你拒绝交出此时后，你又是如何逃出升天的？
早知如此，何必挣扎？凡人终究是凡人。不行，肋骨好像断了，眼睛也看不清。那个天将在跟我说话吗？我怎么什么也听不见？真是不甘心啊！居然要死在这种地方！站起来，夸父后人！你居然能伤到神体，你到底是何人？这是祝融神火，不可能！你一个下界凡人，身上怎么会有祝融大神的本源火种？这是祝融神火，不可能！你一个下界凡人，身上怎么会有祝融大神的本源火种？不管这火是怎么回事，生死就在这一瞬了。哼，怎么，你们想和我碰碰吗？不必追了，他重伤在身，又强行催动神火，逃不远也活不久。速速回报，情况有变，此子身上秘密颇多，速报娘娘定夺。祝融神火，他竟然在失忆的状况下还能驱使祝融神火，你还敢说自己不是魔头？放你的仙屁！他竟然在失忆的状况下还能驱使祝融神火，你还敢说自己不是魔头？放你的仙屁！那火明明是自己冒出来的，说不定是上神留给他保命的，怎么到你嘴里就成魔头了？那些天兵行事狠辣果决，绝非寻常殉职天兵天将。他们最后提及要上报娘娘，这有何奇怪？邪魔外道，为求力量，无所不用其极，冒充正仙，混淆视听，正是他们惯用的伎俩。金星，你掌管天庭典籍律令，些许宵小之辈的胡言乱语，拙劣模仿，也值得你如此疑神疑鬼。娘娘说的是小仙一时失察了，也值得你如此疑神疑鬼。娘娘说的是小仙一时失察了。夸父颜悦，你身上的谜团真是越来越多了。一块牵涉上古禁阵的邪石，一缕神火，还有这些追杀与灭口，你最好能给诛仙一个足够清晰的交代。你到死是如何侥幸未死，又是如何最终走到了盗取蟠桃，直面天庭这一步？娘娘，回溯至此已足够清晰。颜悦所为虽有僭越，然其心智坚韧，屡遭追杀而初心未改。他所揭示的天官渎职与镇实之秘，以及人间诸多以神明行恶之事，桩桩件件疑点重重，已非其一人之过。他所揭示的天官渎职与镇实之秘，以及人间诸多以神明行恶之事，桩桩件件疑点重重，已非其一人之过。好，即便依真君所言，其心可悯，但他所控诉的天庭之罪，尤其是关于镇魔神、夺凡运等惊天之论，仅凭一枚邪石与片面记忆，仍不足为信。嘿嘿，俺老孙是个粗人，若是俺花果山的猴子猴孙被人这么欺负，俺肯定得打上门去讨个说法。颜悦这小子，不就是在替他的花果山讨说法吗？大圣，此乃天庭公审，岂可儿戏？纵有弊病，亦当由天庭内部肃清，岂容一介凡人扰乱纲常？内部肃清清了多少年了？要不是颜悦今天把这些烂事捅出来，你们是不是打算再捂个几万年？要不是颜悦今天把这些烂事捅出来，你们是不是打算再捂个几万年？天条之本在于护佑三界，维系公正。若现行之法已滋生如此多不公，我等该直面弊病，寻一条新路，该清便清。时日凌空，靠着大帝，本君虽知不妥，但催收蟠桃母数乃天庭严令，天规如山，王母法旨如剑，小仙不敢不从啊！司命府暗毒如山，人手不足，
偶尔疏漏，实在难免，绝非有意为之啊。尔等这是做什么？欲胁迫娘娘吗？纵有疏失，亦当依天条循序惩处，岂能因凡人之言便自乱阵脚？尔等这是做什么？欲胁迫娘娘吗？纵有疏失，亦当依天条循序惩处，岂能因凡人之言便自乱阵脚？质疑天庭根够了，一个个喊冤，一个个说不得已。好，既然都觉得自己委屈，觉得天规压人，本宫也想知道，你们的不得已背后究竟是自立还是苦衷？九幽聚灵阵。黑烟凝形，凶煞扑人，这分明是召唤出了邪魔本体。夸父颜月，你还有何话说？邪魔本体，玄女仙子，你莫非忘了，这石头是你们昆仑山腹地的听泉石，这阵法是刻在石头上的残土。我不过是一个找到它、临摹它的凡人，怎知触碰之下会有这般动静？我若是邪魔本体，那发明管理阵法的诛仙岂不是灭世魔头？我若是邪魔本体，那发明管理阵法的诛仙岂不是灭世魔头？此阵竟有如此邪异威能，竟是凡人临摹残土，便有黑烟凝煞，侵蚀生魂之象。若是完整大阵运转开来，那……太白，阵法之道高深莫测，蕴含天地智理，岂是你能仅凭一眼便妄断凶吉？焉知不是此子身怀那来历不明的邪恶魔石，自身魔气深重，才引动了昆仑秘境中残留的万古煞气，反诬阵法不正。依我所见，那黑烟气息与颜月所得阵石同源，却与颜月自身血脉气息截然不同。此非外魔入侵之象，更像是被阵法长期禁锢抽取后的残魂怨念，且非凡人所化。被阵法长期禁锢抽取后的残魂怨念，且非凡人所化。非凡人所化，那岂不就是神仙或者妖魔？妖魔不会如此，妖魔魂体至阴至阳，若化为残魂怨念，不会被轻易束缚在此。管他是阵法邪还是石头邪，现在铁证如山。这毛石子九幽聚灵阵就在昆仑山里，跟那害死孩子的破阵一个路数。王母娘娘，您是不是该给个解释？解释？你们要的解释，本宫早已给过。各种牺牲皆为镇魔神不得已而为之。不得已而为之？好一个不得已！用凡人的命，用神仙的魂去填，就是你们想了万年的唯一办法。好一个不得已！用凡人的命，用神仙的魂去填，就是你们想了万年的唯一办法。那要我们这些神仙做甚？难道连我们这些人都镇不住的魔神，却要靠凡人和籍籍无名的小仙去镇？集众仙之力，全心封印，不伤根本，不损生灵。各位都是天庭重要的战力，每一个都珍贵无比，两权相害取其轻的道理，自不必本宫说明。你们可知，初代封印正是伏羲、女娲二位圣皇，
集结了当时几乎所有的上古正神之力，耗尽心神所部。你们可知，这万年来，每一任知晓此秘的天帝、瑶池之主，无不殚精竭虑，寻遍古籍。这万年来，每一任知晓此秘的天帝、瑶池之主，无不殚精竭虑，寻遍古籍，访尽秘境，所求的也不过是更好二字。娘娘，万年已过，天地有变，人心有增，或许若不是，怎知一定不行？哼，好，很好。花复颜月，你以及有所质疑的诛仙，若敢于直面神魂俱灭的风险，不妨亲身去看看。你们口中的更好之路，在真正的湮灭面前，或许不堪一击。去就去，怕死不当神仙。我倒要看看是什么鬼东西，把你们吓得要用歪门邪道来填。臣愿往一观，或可辨明更多虚实。若一直如此，哪天祸临己身，臣愿往一观，或可辨明更多虚实。若一直如此，哪天祸临己身，怕是要含冤而死。俺老孙也正好松松筋骨。老臣虽修为浅薄，然掌管典籍，或可辨识些许。愿随真君与大圣前往，略尽绵力。不自量力，既然尔等执意寻死，便去吧，正好让那魔神残念多几分滋养，也好叫后来者知晓何谓天威难测，何谓夫有汉术。既如此，便即可前往昆仑天池，过时不候，生死自负。走，磨蹭什么？大圣，请。嘿，走。走，磨蹭什么？大圣，请。嘿，走。人都在你们天庭了，还锁着作甚？神魂俱灭，不行，我怕我会死的。可是连凡人都去了。嘿，后面还跟了个小尾巴。他跟来作甚？添乱吗？既然敢跟，便有他的缘由。他跟来作甚？添乱吗？既然敢跟，便有他的缘由。冤前之路，众生皆可自行抉择。小粉，你回去吧。你是仙草修炼而成，不必与我们一道设身险境。为什么让我走？果然是嫌我太没用了吧？我到底为什么要跟来？回去，现在回去还来得及。不行，连凡人都，我至少也是个神仙。前方便是昆仑天池所在，也是镇魔深渊的入口。再往前便无回头路。此刻退出，无人会耻笑。此刻退出，无人会耻笑。通道已开，维持不久，入或退，但凭诸君抉择。我蹭什么？我打头阵！大圣，哪吒已先行探路，那下一个让俺老孙来。
夸父颜悦，你此刻后悔还来得及。凡人之魂在其中尤为醒目。夸父颜悦，你此刻后悔还来得及。凡人之魂在其中尤为醒目。正因醒目，才更该去看看。你听到了，凡人之魂尤为醒目，而你仙草化形，灵体纯净孱弱，未经淬炼，于那其中的存在而言，恐比那夸父颜悦的血肉之躯更为诱人。现在回头回瑶池去，继续做你那无忧无虑的小仙娥。今日之事，无人会记得你曾跟来，更无人会讥笑于你。这本就不是你该踏足之地。这什么鬼地方？火光都照不出3尺！莫要妄动仙元，收敛气息。此地气息诡异，会主动侵蚀神元。诸位，请缓步前行。啊，有鬼呀！不是鬼，是我。咦，你怎么真进来了？唉，你这孩子。此乃外延甬道，前方100里便是阵法核心外缘，越近侵蚀越强。若觉神魂刺痛，灵力滞涩，杂念丛生，越近侵蚀越强。若觉神魂刺痛，灵力滞涩，杂念丛生，便是已经被感知到了。前方气息愈发驳杂混乱，诸位务必谨守灵台，随我来。前方便是阵法外缘，这是最后的机会。现在回头，封闭五感，寻原路退出，尚可保全大部分修为与神智。踏入此门者，皆有可能被侵蚀神魂，尤其是你。我不回去，我要看看。啰嗦什么？来都来了，开门！记住你们此刻的选择。这气息是土地神。你拿同僚当柴火烧！凡间气运杯水车薪，仙灵本源能中和湮灭之气，修补阵基。若是牺牲少数，能保全大局，本宫甘愿做个坏人。保全大局，我看分明是饮鸩止渴。颜悦，我看分明是饮鸩止渴。颜悦，小心背后！不可！不好，封印被强行扰动了。烧不完，越大越多。这玩意儿吃仙气，碰着就吸灵力。
所以到了此刻，亲眼见过这湮灭之危，亲身尝过这蚀骨之痛，所以到了此刻，亲眼见过这湮灭之危，亲身尝过这蚀骨之痛。你们还觉得有更好的办法吗？完了。这是魔神的残念显化，竟已凝实至此。这怎么打？猴哥，你见多识广，现在这可怎么办？打不过也得打，如果连我们也拦不住，三界便真成炼狱了。快退！快退！看到了，这才是真正的湮灭。它每挣脱一分，三界根基便崩坏一寸。届时不止凡间，连你们这些神仙，所有你们追求的长生、逍遥，皆成梦幻。若不是你们这些神仙，动辄陷入几世情缘，不可自拔，动辄跳出仙台，动辄毁约退婚，动辄怠慢，偌大的天庭，何至于万年？还是只有那几个上仙支撑。既然你们舍不得、放不下、担不起，那这三界最后的机会便由本宫来挣。九天风力，万灵未引，溯本归元，以神镇冤。九天风力，万灵未引，溯本归元，以神镇冤。老妖婆，竟连自己人都不放过！朕岂无悔？此阵范围之内，所有仙神皆为祭品，以尔等仙神之本源为阵，方可将这畜生再押回去。星君，你何苦为我挡这一下？我不过是瑶池一株微不足道的小草。傻孩子，你在老夫掌管的仙草园里沐浴日月精华千年。我不过是瑶池一株微不足道的小草。傻孩子，你在老夫掌管的仙草园里沐浴日月精华千年。若是得意化形，你才多大，不该陨落在此。阵言一现，唯有击碎那阵心，才能中断献祭。说得轻巧，谁去？怎么去？这鬼犀利，挪一步都难。我去，用风火轮强行冲过去，大不了你们谁都不能去，你们是天庭栋梁，三界还需要你们去守。我本凡人，蒙先祖余荫，师尊厚爱，走到今日，所为便是此刻。颜月，你神仙之乐，不该由凡人为祭；凡人之安，便也不该由神仙祭。这就是我的公道。神仙之乐，不该由凡人为祭；凡人之安，便也不该由神仙祭。这就是我的公道。停下了，献祭中断了。镇压魔神，拜托了。不好，献祭中断，阵法对他的压制力大减，人很彻底挣脱封印了。
他娘的！刚灭了火，房子要塌了！你被抽了大半，这怎么打？孽障，休得猖狂！孽障，休得猖狂！伏魔宝镜，照妖定刑。没想到玄女身上还有此等法宝，好机会！快用法宝，别藏着掖着了！去混天绫！大圣，且慢！此刻我等皆已力衰，此疗凶丸超乎预计。金箍棒乃神兵，若此刻全力镇压，仍有差池。届时还有你这一份擎天之力，且让我先来。老夫也来添一份力，天履预测，虽残犹震。老夫也来添一份力，天履预测，虽残犹震。孽畜，休想挣脱！给小爷死！怎么办？星君，大家都会死吗？我得天地雨露，木星月光华而化形，今日便还予这片天地吧。你剩下就拜托大家。魔头辅助，祝你！苍生为证，先祖未平，朕贤。小子，打算去哪？新天已开，路在脚下，我也要去该去的地方。自今日起，望诸位恪守神职，俯察众生，做个真正的好神仙，否则日后必千千万万个我闹上天庭。天地之序，经此一变，有你一人便已足够。颜月，颜月，大人们都说你见过神仙，神仙都是什么样子啊？哈哈哈，他们啊，有善有恶，有美有丑，总的来说跟人差不多。那我可以当神仙吗？当然，只要你永远坚持自己的正义，你就是自己的神仙。